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《撸车师兄之撸车实验室》。今天应广大老哥的强烈要求，今天我们要来测评的汽车用品就是空调滤芯。说来惭愧，因为我长期待的地方空气质量确实非常一般，再加上我又有过敏性的鼻炎，所以我对汽车的空调滤芯还是略知一二的。所以今天特地斥巨资购买了我常用的4款不同品牌、不同材质、不同价位、不同产地的空调滤芯。咱们今天就来分析一下哪一款空调滤芯更加适合你。同样，本期节目没有任何赞助商，只是为了各位的健康着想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吧。这次参与测试的4款空调滤芯全部都是10代思域的空调滤芯，所以尺寸都是完全一样的。它们分别是马勒市场价36元，这是一款单层无纺布纤维滤芯，所以是完全纯白的，中国制造。科德堡51元，这款滤芯是今天标称层数最多的，它号称有4层不同的过滤层组成，分别是预过滤层、无纺布过滤层、活性炭层，以及最后蓝色的生物功能过滤层，中国制造。博士市场价72元，这款滤芯为3层，分别是银抗菌层、活性炭层、无纺布层，中国制造。曼牌57元，由3层不同的过滤层组成，分别是无纺布、活性炭层，以及主打的这层黄色多效酚抗菌层，这也是今天唯一的进口产品，德国制造。那么我们先来对比一下这几款空调滤芯的各项基本参数。首先是过滤面积，因为它们的尺寸是完全相同的，那么它单侧的过滤面积就是这个滤芯长度21厘米乘以这个滤芯的厚度2.6厘米，也就是54.6平方厘米。然后一个褶子由2个单侧构成，所以一个褶子的过滤面积就是109.2平方厘米。所以只需要数它一共折了几个褶子，就能够算出这个滤芯的整体过滤面积了。首先是马勒，它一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8、39、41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、51、52、53、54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、60、61、62、63、64、65、66、67、68、69、70、71、72、73、74、75、76、77、78、79、80、81、82、83、84、85、86、87、88、89、90、91、92、93、94、95、96、97、98、99、100、101、102、103、104、105、106、107、108、109、110、111、112、113、114、115、116、117、118、119、120、121、122、123、124、125、126、127、128、129、130、131、132、133、134、135、136、137、138、139、140、141、142、143、144、145、146、147、148、149、150、151、152、153、154、155、156、157、158、159、160、161、162、163、164、165、166、167、168、1
9、41，它一共有41个褶子，所以它的过滤面积就是4477.2平方厘米，约等于0.45平方米。然后是科德堡，它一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，25、26、27，它一共有27个褶子，所以它的过滤面积是2948.4平方厘米，约等于0.29平方米。接下来是博士，它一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，它一共有31个褶子，所以它的过滤面积是3385.2平方厘米，约等于0.34平方米。最后是慢排，它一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个褶子，所以它的过滤面积是2620.8平方厘米，约等于0.26平方米。接下来是滤纸的厚度，在这里我会使用游标卡尺来测量每个滤芯褶子的厚度，并且尽量压紧这个游标卡尺来尽量测准它，然后用这个数值除以2，就可以得出单层滤芯的厚度。那么马勒是0.18毫米，科德堡是0.765毫米，博士是0.43毫米，慢排是1毫米。那么这样就可以粗略算出这4款空调滤芯的滤纸体积，分别是马勒约为80.6立方厘米，科德堡约为225.6立方厘米，博士约为145.6立方厘米，慢排约为262.1立方厘米。所以从这一轮的结论来看，滤纸过滤面积最大的是最便宜的马勒白纤维滤芯，足足有接近半平方米了。过滤面积最小的是进口的慢排多效分滤芯，但是慢排因为滤纸整体最厚，达到了1毫米，所以它的滤纸体积是最大的，甚至大过比它还要多一层滤纸的科德堡。而博士银抗菌空滤虽然也是3层，但是有一层是金属网，那么实际的滤纸就只有2层，所以厚度、面积、体积都是属于比较居中，没有明显的优势和劣势。第二个测评是使用微距摄像头来对比一下这4款空调滤芯的滤纸纤维。首先是马勒的迎风面，在30倍放大之下，它的纤维整体来说密度还是不错的，纤维也比较细，但是均匀度就很一般了，可以看出有明显的缝隙，并且由于是单层空滤，所以背风面和迎风面是完全一样的，我在这儿就不多于展示了。接下来是科德堡的迎风面纤维特写，同样是30倍放大，这个纤维丝就明显比刚才的马勒要粗，缝隙也更大一些。不过根据科德堡的说法，这个应该是它的第1层预过滤层，所以我把镜头的焦距再拉长一点，就能看到它的第2层，也就是无纺布过滤层，它号称能够过滤 PM1级别的颗粒物。目前来看，里面的纤维
维丝的粗细和刚才的马勒看起来差不多，但是明显密度要更大一些，纤维之间的缝隙也小很多。那么再来看看这个科德堡的背封面，也就是这个蓝色的所谓生物功能层，纤维整体看起来还是比较规整的，不过纤维丝明显要比担任过滤任务的纤维丝要粗很多，不过它们之间的缝隙也不算太大。再接下来就是博士银抗菌空调滤芯的银封面，区别于前两款，它的第一层采用了金属网来作为过滤，所以这里其实我有一个疑惑，就是如果这层网是镀银的，那么它是如何产生它所宣传的银离子呢？因为据我查到的资料，银离子为带有正电荷的阳离子，通常是以水溶液的形式存在的，所以一般的银离子杀菌剂都是液态喷雾罐。那么这种固态网状结构是如何具有杀菌的效果？我还真没有查到相关的资料，所以如果有懂它原理的老哥，可以在留言评论区和大家交流一下。然后就是博士的背封面纤维特写，这个就又和之前的两款不同了，它是由这种小的密集的纤维方块以及它们延伸出来的纤维丝构成的，整体密度看起来不错，纤维缝隙和刚才的科德堡的第二层无纺布差不多。最后就是慢排空调滤芯的银封面，这个纤维密度是目前在30倍放大之下最密实的，基本上被完全填满了，只在左下角留有一点明显的缝隙，而且纤维丝的粗细也很均匀。然后是背封面的生物功能层，这一层纤维丝的粗细比刚才的科德堡要略粗一些，纤维的缝隙也更大一点，所以可以看出生物功能层作为最后一层，其实并不承担过滤颗粒物的作用。所以从这一轮的对比来看，慢排多效分空调滤的纤维密度是最好的，其次是科德堡抗菌空调滤，然后是博士银抗菌空调滤，最后是马勒的单层白纤维空调滤。但是空调滤并不是密度越高越好，它还要考虑到空调的风速情况，那么这个就是下一个测试了。第三轮测评是检测这4款空调滤芯的空气流量的大小。按照常理来说，一款空气滤芯对于空气中的颗粒物的过滤效果越好，那么它的空气流量也就会越差，这两个参数往往是成反比的。所以我会分别把这4款空调滤芯装上车，并且把空调的风力调到最大，然后用风力检测仪来检测同一个空调出风口的风速。我现在已经把这个车的空调滤芯给完全拆掉了，那么我们先来测试一下，在没有空调滤芯的情况下，这辆车的这个空调出风口的风速是多少。那么现在首先把这个车的空调给打开，然后把它的温度调到最低，这样一来它的这个风速就是最大的，就像现在这个样子。然后是这个前出风口，那么我们来测一下这个地方的风速。那么这个风速目前看来可以达到每秒9米左右的样子，还是非常快的。首先来安装的是马勒白纤维空调滤芯，接下来我们把空调的温度调到最低，让它的风速到达最大，然后来测一下目前这个出风口的风速，大概在8.3秒每米左右，能够稳定在8.3。接下来测试的是科德堡抗菌空调滤芯，接下来依然还是把空调的温度调到最低，让它的风速达到最大，然后来看看出风口的这个风速，稳定在7.2、7.1之间徘徊，基本上能够稳定在7.2。然后再测试的是来自博士的银抗菌空调滤芯，依然是把温度调到最低，风速达到最大，然后来测一下博士的空调出风口的速度，基本上在7.6和7.5之间，可以稳定在7.6。最后测试的是进口慢排多效分空调滤芯，最后依然是空调的温度调到最低，让它的风速达到最大，然后来看看慢排的出风口的风速，基本上在7.3、7.2左右徘徊，能够稳定在7.2。所以从这一轮测试的成绩上来看，对于空调风速影响最小的，确实就是过滤面积最大，但是滤纸最薄的马勒白纤维空调滤芯。那么大家也可以这么理解，也就是它对于空调制冷制热的效果的影响，同样也是最小的。而对制冷制热效果影响最大的，则是慢排和科德堡，因为它们的风速基本上都在每秒7.2米左右，差不多就是把空调的原风速降低了20%。但是这里要注意，虽然它们的风速是相同的，但是慢排的滤纸却要比科德堡的还要再厚一些。最后是博士银抗菌，其实它的这个风速成绩我基本上也料到了，因为它滤纸的整体厚度、体积和面积基本上也是一个居中的水平，所以它的这个居中风速的水平也算是合情合理。最后的测评是来分析一下这4款空调滤芯所采用的主打技术。首先是马勒的这款单层无纺布的空调滤芯，这种空滤虽然是最便宜的，但基本上只能够过滤大颗粒的灰尘、花粉，对于异味、有害气体 PM2.5、细菌、霉菌基本上是没有过滤效果的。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简单的理解成普通的医用口罩，简单的防护是 OK 的，并且对于空调的风速的影响也比较小，但是只适合空气环境比较好的地区使用。不过马勒也有多层的空调滤芯，只不过这次我购买的是这种最原始的单层产品。然后是科德堡，作为本次测评里面唯一一款4层的空调滤芯，它的第2层号称能够过
过滤 PM1级别的悬浮颗粒物，所以它的过滤效能是远超 PM2.5级别的口罩的。但是我觉得它的主要科技还是这层蓝色的生物功能层，号称是纯天然水果提取物，能够改变病原体蛋白或者核酸分子链空间排列或局部结构，让它们失去活性，并且它还有个专利号 CN1069-43799A。不过以我个人使用这款空调滤芯的经验来说，因为我的另一台车原厂就是这个空滤，它没有办法隔绝空调外循环进风管道里的异味，特别是在冬天的时候。当然这也不是说这款空滤不行，因为我用了其他品牌的空滤也没有办法彻底隔绝这个异味，所以目前空调管道里的臭味问题我还在想办法解决当中，如果搞定了一定和大家交流一下。同样，进口的慢排也包含生物功能过滤层，也号称能够有效过滤细菌和霉菌，但是在它的产品的详情页里面并没有说明它的具体成分和原理，只说了是多效酚。不过由于它和科德堡都采用了比较厚的活性炭层，所以对于空调风速的影响还是比较大的。并且这里有一点大家必须要注意，活性炭层并不能分解它所过滤的有害气体，只是把它们吸附在活性炭的孔隙当中，并且它的吸附量是有限的。这就是为什么在新车里面用来吸附甲醛的活性炭包，隔一段时间就要把它拿出来晒一晒，让它挥发一下的原因。所以任何带有活性炭层的滤芯使用时长都不要超过6个月，否则你每次开空调的一瞬间，这些积攒的有毒气体就会喷出来一部分，并且还有异味，反而影响身体健康。最后是博士的银抗菌空调滤芯，作为本次测评最贵的空调滤芯，我觉得它可能就贵在这一层银晃晃的网子上。它号称包含了有抗菌效果的银元素，没错，银离子确实有很好的杀菌作用，它能够让细菌蛋白酶失去活性，但是它对人体的蛋白质也有同样的效果。所以环境中如果有过量的银离子是会对人体产生损害的。那么这就让我对这种银离子的空滤产生了一个疑问，它会不会一直产生银离子来杀菌？如果它产生的银离子随着空调的风被吹进了车内，那么在车内的密闭环境下，会不会由于浓度过高而对人体产生损害？毕竟以我能查到的资料，在2018年欧盟就已经把银离子列入了禁止用于纤维、皮革、橡胶和聚合物的名单当中，而这一点目前在国内似乎还是一个盲区。那么综合以上所有的测试来看，我觉得如果你所在的区域环境优美，空气质量常年保持优秀的水平，那么使用马勒的这种单层白纤维空调滤芯就完完全全足够了。而且这种空调滤在打折的时候只卖10几20块钱一个，性价比还是非常非常之高的。但是如果你所在的用车区域 PM2.5 常年居高不下，甚至偶尔还有类似沙尘暴的这种天气，而你又和我一样患有过敏性鼻炎或者其他的过敏性疾病，那么就要使用这种带有生物功能层的空调滤芯了，也就是科德堡和慢排。它们的生物功能层号称都能够过滤一些过敏源和霉菌，而且它们的价格也不是太贵。但是这里要注意，一定要记得6个月定期更换一次。最后就是博士，虽然它的滤纸参数以及各项测试来看成绩都是比较中庸的，但是它的价格却不中庸。我觉得这个原因就是它那个银晃晃的那一层银色的网子所造成的。综合以上测试，哪一款空调滤芯更加适合你的车呢？相信各位已经有了自己的答案，大家可以把它写在下方留言评论区，和大家一起交流互动。当然，如果你想要看到更多汽车用品方面的测评，或者想要获得更多 DIY 汽车养护姿势，关注路车师兄，每周3、周5更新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